娟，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今天呢，我们来一起钩这款可爱的小飞鸟。用到的线呢是无骨牛奶棉，钩针的型号呢是3.0毫米的。钩边方法非常简单，非常适合新手姐妹来钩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正式进入视频教程。接下来我们来钩第一圈，环形起针起8针，在手指上面绕线1圈，右手捏住交叉处，左手把线搭好，换左手捏住交叉处，钩针穿进去，绕住线拉过来，然后呢我们再把线拉过来，这是一个短针的起立针，然后我们在圆里面穿针，钩针压住线拉过来，然后把这2个线圈并针并在一起，这是一个短针的钩法。把第一个短针针眼钩好之后，扣起来做好标记。我们需要在这圆里面穿针，钩出8个这样的短针来。接下来是第2针，并针，好了。接下来继续第3针、第4针。好，钩好第8个短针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小线尾用力拉紧，然后我们进行首尾相接，就在我们做标记的第1个短针针眼里面穿针，就这样横着穿过这2根线就可以了。钩针压住线，钩过来，直接把拉过来的这根线带到后面这个线圈里面去。这样就连接好了，第1圈就正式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开始钩第2圈。第2圈我们需要钩8个短针的加针，先钩一个辫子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。接下来还是在第1个短针针眼里面穿针，把线拉过来，钩好1个短针，做好标记。接下来还在第1个针眼里面穿针，再钩上1个短针。好，这就是一个短针的加针，也就是说在1个针眼里面出来2针就可以了。第2圈呢，我们需要连续钩8个短针的加针。第1圈钩好之后呢是8个短针，第2圈钩好之后呢就会变成16个短针。第8针钩上1个加针，然后我们进行首尾相接，在第1个短针针眼的位置穿针，拉线过来，直接带过去就可以了。第2圈就完成了。那么接下来的第3圈到第5圈，我们就是不加针不减针，钩这16个短针就可以了。每一个针眼里面钩上1针，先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再继续往下钩。第1针钩好之后呢，同样是做好标记。那么接下来姐妹们跟着我呢，把第3圈到第5圈钩好，钩好之后呢，我们再看第6圈的钩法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个第5圈呢已经钩到最后这个地方了，还是进行一下首尾相接，把第5圈正式完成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钩第6圈。第6圈比较复杂，大家看一下，先钩10个辫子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钩好这10个辫子针之后，我们把这个辫子针翻转过来，看着它的里山处去钩。每一个辫子针的里山处
都横着这样一根线，我们挑它作为针眼的部分就可以了，非常明显的。它的正面是这个一条辫子针，然后反面呢就是这样一根线。我们找到这个倒数的第二针，也就是第9个辫子针的位置，挑它的里山处的这根线，倒着往回勾就可以了。先在第9针的位置挑起这根线，勾上一个引拔针，然后第8针的位置穿针，拉过来勾上一个引拔针，然后第7针的位置第6针、第5针。好，总共是勾了5个引拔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勾短针，还是勾这个里山处，连续勾4个短针，把剩下的这4针给它勾起来就可以了。1针、2针、3针、4针。我们可以在勾好的第1个短针的位置做好标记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圆上面的16个短针勾起来。好了，勾好这16个短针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需要勾一个减针。那么减针的位置，大家需要仔细看一下。我们需要挑起第5圈引拔针的这个一个线圈，因为这个线圈连接的比较紧，所以这个线圈是不容易挑起来的。我们可以给它拉一拉，找到这个引拔针的这一针，挑起这个线圈，然后再挑起它紧挨着的这个辫子针的第1针的这个辫子针的这个单层线圈，把这2个位置同时穿针穿起来。我们这样穿针的目的呢，其实就是为了在这个地方连接的比较紧密，不容易产生这个缝隙。引拔针挑起半个线圈，非常不容易挑，主要是太紧了。然后呢，再挑起它紧挨的这个辫子针的这个单层线圈，同时穿过来之后呢，我们再把线勾住，拉过来，拉过这2个线圈，然后呢勾短针，再并针。那么这个地方就等于是勾了一个短针的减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把上面的这3个辫子针的位置呢，我们再给它对应的勾上3个短针。每一个针眼里面勾上1针就可以了。好，勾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在做标记的这个第1个短针的这个针眼的位置来进行一下首尾相接。那么这一圈就连接好了。第6圈勾好之后呢，是24针。上面的这一部分呢，其实是小尾巴的部分，这一部分就不用管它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只勾这连接的这一部分就可以了，只勾这24个短针就行了。接下来第7圈到第9圈呢，我们就是不加针不减针，
钩这24个短针，就这样转圈去钩就可以了。把上面的这5个引拔针的位置呢，给它甩开，这是尾巴的部分。好，姐妹们看一下，我们第9圈完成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开始钩第10圈，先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接下来在第1个针眼里面穿针，钩上一个单独的短针，做好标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钩短针的减针，把第2个短针针眼我们只挑起它的内半针或者说是前半针这单层线圈，第3个针眼也是一样的，连续把第2针和第3针分别挑起单层线圈，拉线过来，然后并针，这是一个短针的减针。接下来我们需要钩2个短针1个减针，重复钩5次。先钩好2个单独的短针，然后1个减针，挑起半个线圈，再挑起半个线圈，拉线过来，并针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继续重复2个短针1个减针。好，第3次2个短针1个减针，第4次2个短针1个减针，第5次2个短针1个减针。好，最后呢就剩下1个单独的短针之后呢，把它钩起来。那么第10圈钩好之后呢，变为18针，我们进行首尾相接，第10圈就算彻底完成了。接下来姐妹们看着图解部分，把第11圈和第12圈给它钩好就可以了。我把图解打在屏幕上面，大家看着图解部分呢来钩一下。好，姐妹们看一下，我们在钩好第11圈之后呢，我们在里面放入适量的填充棉，给它填充起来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把第12圈钩好之后呢，把这个线尾拉长，留一个比较长的线尾就可以了。第12圈钩好之后呢，上面还剩下6针，也有一个比较小的一个洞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缝合针来把这个洞呢给它缩小就可以了。剩下的6针，每一针都挑起一个线圈，然后把线尾用力拉紧，这样就处理好了。然后把这个线呢从别处穿出去，我们这个小鸟的身体部分就算完成了。那么我们这个第1集视频呢也就录制完成了，感谢姐妹们的观看，我们下集视频再见。